我们现在还是以生产就是礼佛香比较多，然后这些的话需求量就是非常大，因为我们现在早期的话是做中国市场，现在又在一些做一些东南亚这些市场。 一些工序，我们就是已经尽量的去一个简化，或者一些机器代替，因为毕竟一个需求量在增加过程中，我们也没办法，就是只能就是说各方面的去研发这些机器啊，怎样的去来代替这个手工。